myself into the summer. I throw myself into长相厮守到天长地久，掌声鼓励。今天我会站在这里，而对面的人是你。从我们在一起历经了许多事情，不论是快乐的、难过的、生气的，我们都一起走过来了。最重要的是，谢谢你接受我的一切，包含我的任性、固执，还有小脾气。也谢谢你让我予取予求，在我们的世界里，我可以尽情的做自己，成为我第二个避风港。爱你。Go, go, go! 我们第一关是舞蹈挑战，自信，笑容。请转哦！恭喜恭喜！永俊可以在结婚之前改掉的坏习惯。十九八，好帅，不是？还有一个，三二一。哇，好，岳父生日哦，好，再来是求婚日，好，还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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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来是。岳母的生日，再用红豆把那个四位数的数字把它排出来。三三一加，求婚日是二一九啊，二月十五是零二一五啊，一五四零。哇，很厉害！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没错，我全部把它捞出来。那你帮我捞出来。啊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啊，绿豆绿豆多。十五秒。那我加不起来。啊，我把它排这么厉害，时间到。亲爱的云荣，今天这一刻我等了好久，从两年前的520到现在，那终于美梦成真了。原来这个世界有人可以理解我。我们一个掌声来送给荣君好吗？好高！怎么变这样？你是我遇过最善良、最贴心的人。荣，是你让我的生命有了色彩，让悲观的我一见到你就笑逐颜开。谢谢你与我相伴，我会做你一辈子的肩膀，爱你。幸福生活。感谢爸爸妈妈的生育之恩。希望你们健康是最重要的。只有健康才有办法互相照顾，才可能一辈子。现在此刻开始，希望你们可以一路这样子一起携手走到永远，祝福你们永久保固，但不接受退货。爸妈，谢谢你们吧。云荣就是用身教言教
把他们把他养育得这么好，这样在未来我也会像你们疼爱羽绒一样，就是照顾他下半辈子是幸福的人生，这样子。谢谢。好，先谢谢你们辛苦把我养那么大，然后支持我们，那之后所有事情我们就都会乐观正向去面对，然后一起解决，我们会幸福，爱你们。Happy you.